大家好，我是橘子。我们这里有个十里河塘这边火发开得比较茂盛，所以说今天跟我朋友一起过去打卡。然后这份儿呢，我要去租一套古装，要去应个景。好，一会儿见。当当当当！为了今天应景，我还专门打扮了一下，专门这个如何？这里就是我们有名的十里河塘，接下来就是我的打卡环节了。沐浴如花，一枝离愁，转身秋。客楼上谁泪如雨流？西楼一船杨柳微凉却羞。是谁在客楼上弹奏？月色无言，那春酒只一却如你的美怎么懂，我望山水下你温柔如卷愁，飘散的思绪谁来收，我提笔不为你愁，只为你转身回眸，心事把自己弄丢，淋湿在阁楼。